湾这么小，世界这么大，有人想要飞出去，但更多人想要走进来。我是吴俊彦，一个爱跳舞的大男孩，和许多人一样，走过、路过，却常常错过身边美好的事物。现在，我要用这双脚去探索，看见台湾第一等。把皮把它剥掉，剥掉，然后呢就可以生吃，直接吃啊？对啊。我听说这边有一个四角，真的有？该不会是这两个拼起来跟我讲说自己四角鱼吧？你看不起安内吧？咦，是这个吗？对啊。这个就是四角鳞，对，没有错，真的哎。你说试一下，跟摸它，对啊，自己摸，真的要摸它的，可以啦，不用担心。你好，不好意思啊，来给你换间房子。要换房子可以，可以啊。哦，你要吃菱角哦？我跟你讲啦，即马菱角哦，当着时啦，啊，吃有腮的啦，蛮有钱啊。啊，你要带几种？啊，来来来，对对对对。哇塞，菱角哎！各位观众朋友，菱角酥。观众，我现在人在台南的关田啊，来到关田呢，一定要吃的就是菱角。如果你没有吃到菱角呢，就不等于来过关田啦。不过这一次来关田呢，不单单只是吃菱角这么简单，听说这一次啊，要来找。四个角的菱角，哇！我听都没听过，看也没看过。而且更厉害的是呢，听说我们吃菱角，发现这个菱角壳还不能丢掉，听说还可以拿来换栋房子。真的假的？这一定要好好去了解一下，你说对不对啊？哇，没想到以前被当成垃圾丢掉菱角壳，现在竟然大翻身了。是说既然来到菱角之乡，当然要好好享受一番啦。不论是煮的还是炸的菱角酥，都只有两个字，就是好吃啊。吃饱喝足之后，就来去菱角田一探究竟啦。穿儿彩虹领，要彩虹领，是不是很为难你啊，兵哥？不会，没有啦，不会。实话说啦，我们彩虹领呢，基本上要有两个配备，对，啊，标准配备。第一个就是要船嘛，对。第二个就要小姑娘，对。那我们的船跟最重要的小姑娘呢？哎，小姑娘啊，现在已经很少了。很少了，对，船啊，那更没有了。那怎么办？没有，那我们就是剩下什么大姑娘，大姑娘，后面这个大姑娘，对，这边这个大姑娘，对，所以现在就是我们要去协助大姑娘来采菱角，对，好吧，那事不宜迟，我们去帮大姑娘采红菱了，对，走，下去了，发现这下面都是泥耶，所以这就是所谓的菱角田啊，对，那就是我没有看到菱角，看到一朵一朵的类似像那种。花，这种花有没有？对，草很大，长得像一朵花。对，那菱角在哪？那我们要把它翻起来看一下。啊，对啊，在这里啊，我们背面就有看到很多菱角，现在它要称为水花生，上面开花，下面结果。那现在这个季节我们要采的菱角，我们第一个是我们会先判断它的那个角是软还是硬的。哦，你说它旁边那两只角？对，两只角，你给它摸一下看看。这个，我把它掰断了。对，那就是我不小心把它掰断了。对，那我们现在如果采的话，像你这个把它掰断了以后有没有？我们把它采下来。它手的话都会沉在水里面。它如果不够手，它浮起来。然后我们要去看什么颜色？橘黄色。哦，你说它旁边这边？对，它有橘黄色的那种感觉。可是只要东北季风一来的时候有没有，就要看它菱角的这个角，它会变成有刺。会有刺，就哦，所以每一收的状况不一样，对对对，所以这个产业才会一直没有找到有年轻人可以接替这一块。的确，就像阿兵这样愿意留下来从事菱角栽种，年轻人真的是不多了。关田叫做菱角之乡，真的不是叫假的。高达300公顷的菱角田，占了台湾的生产总面积75%，一年3500公吨左右的年产量，更是稳占第一呀。我来帮你了。哇哇，等一下，小心，你不要下去了。慢慢来。真的？为什么大姐可以踩这么快啊？不踩这么快要怎么领工资？不是哦，你们是以踩快来算的，对不对？哦，大姐，那为什么我看你拔的好像都很利落呢？啊，为什么有一些我拔的，就可能要连筋都一起把它拔下来才拔得动？踩太嫩了啊，你要那个手的，这样比较好踩呀。我下次走这只手的吗？这样就比较好踩，因为它熟度够的话，真的，对，它就会断掉，因为它脐带嫩的就还比较难踩。哦，有差哎。
熟了，它就是这样简单一扒它就掉了。啊，大姐，你安尼搬这点加班老久啊？我做这单啊，十几单啊。十几单哦。嘿。哇，啊，大刚安尼哦。大刚啊，无啦，无办就无啊啦。无办就无啊。对啦，办就办就无啊啦。我发现这个工作很吃腰的力气耶。对，腰很酸啊。啊，你这样子你都不会累哦。啊，不会累要跟谁讲？你可以召唤我这个小鲜肉来帮你的忙啊。好啊，可以啊。再过一个礼拜要采了，你来采。这么快哦？对。我今天都还不一定采得完呢，它平均多久可以收？20天，20天就可以收了。对，20天收一次。兵哥，你们这样三个人这样采的话，这样采这样一整片，你要采多久？大概要3天到5天啊。如果一个人的话，就是要15天啊。15天做完，然后再休5天，然后再继续再采。对。经过上午的一个奋战，兵哥说马上就要来验收了。阿斯说光看大家的表情，嘿嘿，我有点没有信心呐。哇，你看大姐这样，大姐是不是？我这采也快要满了啊。对，你们平常采的量，如果以这个盆子来讲，对，满才可以拖上来，对，不满不可以拖上来，对。现在兵哥很无情的要来检视我刚刚采的菱角到底能不能卖钱。什么叫盛水的概念？就是说。我们只要把菱角放在水里面，然后浮起来的，这些都是要捞起来的。浮起来都不行啊？对，它是要剥菱角仁的，或者做菱角酥的。我发现哦，你筛选出来的量跟我摘的量差不多嘞。那我来检视我的喽，1、2、3。我你看，几乎都是浮起来的。把它拿起来，哎、你现在先把浮的拿起来。哎呦！我做白工啊！对啊，你看，我沉的应该手指头数得出来哦。你看这就是沉，这就是你的熟度还不太够，因为你抓的精准度还不够。那我们浮起来的话嘛，你看它的壳是软的，你先拿起来折看看，而且它可以把它剥开。我们在菱角田里面工作那么多的小时啊，口渴的时候有没有就把菱角仁把皮剥掉，剥掉，然后呢就可以生吃，直接吃啊？对啊，哎，我第一次吃哎，对啊，新鲜的哎，很牢啊，很牢啊，对。可是它只有这个是要浮水才可以这样吃哦。那沉下去的话，它因为它淀粉比较高，嗯，所以它吃起来会糊糊啊。如果这个的话就脆脆，很像梨子一样，对嘛？对啊。超甜！我刚刚咬下去，以为一路是苹果哎。对啊，对，它口感跟苹果一样，哎，很脆哎。哇，真的是有够赞的啦！菱角好吃是没有错，哎，不过我想起来，好像还有一件很重要的事哎。人家说这关田盛产的这个菱角是个大产区啊。对，没有错。可是我今天摘了个早上啊，都是两角菱。我听说这边有一个四角菱。嗯，真的有这个东西吗？真的有，该不会是这两个拼起来跟我讲说自己四角菱吧？应该不是那吧？没有，它的一颗就长了四个角，一颗就四个角。对，你看哦，等一下你注意看一下，我们旁边这个产区啊，这个就是四角菱的，这就是四角菱，对，在里面啊，对，哇，一样啊，每一颗都要拿起来看啊，每一颗都要看啊，对，有吗？哎，是这个吗？对啊。这个就是四角菱，对，没有错，真的哎，它四个角哎，对，没有错，一、二、三，背后再一个倒钩了，四，对啊，哎，我第一次看哎，四角菱，对，哇，好酷哦，它是突变种吗？还是它的原生种就长这样？哦，它原生种就长这样。这个四角菱呢，因为它是属于北方的菱角，对，它有另外一个学名叫鬼菱。鬼灵啊，有点像哦，有点像，你看，对，有点像哦，对，嗯，你看哦，它这个二角菱的外形啊，它就像一个金元宝。好，那我们呢，这个四角菱呢，它的角的面积就稍微多了一点。可是很奇怪，这个东西存在很久了吗？很久了，大概有20几年。20几年，那我为什么从来都没看过？因为啊，你看啊，如果我们把四角菱带壳到台北去卖，你怎么吃？对哦，怎么吃都不对，这怎么吃都不对，都是刮口。大概在3个月以前有没有？你们吃到菱角仁全部都是这个四角菱。哎，6、7月的时候，那时候的菱角仁都是四角菱。都是菱角都是这种。对，应该把它剥起来有没有？它的菱仁跟二角仁是一样的。所以基本上啊，关田以外的人是没有看过四角菱的。对，原因是因为它跟二角菱里面的菱仁都是长一样的。对，没有错。这个不是开玩笑的，我们就要。见证一下是不是这样？这一件事情，见证奇迹的机会来了。来来来来，一样啊，我们
其实真的是长得一模模一样样哎，你不说我怎么知道它长什么？我怎么知道它二角零还是四角零？对不对？对你真不知道、啊。那再拨一颗二角零。对，再拨一颗二角零来看一下。观众朋友啊，如果你是个消费者，你真的看得出来哪一个是二角零，哪一个是四角零？我真看不出来，我真看不出来，这真的唯独只有用口感来辨识的。这个是刚刚二角零的。四角零，这是二角零的。好，我的右手是四角零。它纤维比较粗一点，比较粗一点，对，没有错。它纤维比较粗一点，它不像我们今天早上那个像水，像这个像水泥。对，哦，这个就是太棒了。对啊，这个就是口感就有差别，整个制作没有问题。对，这个有点像大波鱼尾冰的。对。这四角零少了壳之后还真难分辨啊。阿兵说他们当初会种其实是为了要护育水质鸟，因为四角零的生长期间刚好提供了水质鸟繁殖时觅食和栖息的场所。采完了菱角之后，接下来最大的工程就是要剥壳了。哇嘛，哦，你背就紧了嘞。我背就紧了呀。哎呀，要来背，你要给我教一下。我就按着背啊，你呢？哦，对，家乡都一样。有，他就是没有办法真的用机器什么。没办法，因为他不规则。这个真的就完全没有办法靠机器这样处理，然后这样剥啊，你一天要处理多少量？有时候一天都要十篮左右，大概300-400公斤。300-400公斤？对啊。阿妈阿罗，恁三个安尼背300-400公斤哦？有啦，有写较济人啊。有写较济人哦。有。啊，你背几担啊？我这样子笑死。你不要说你背背十担啊，你背背十担哦。有。真的背啊？背十担，你背十担。哦。从母胎就开始播了。你当时你做背这背几年啊？不知呢。不知嘛，我生。不然你啊？哎，我发现你们这样播一颗，一分钟我播还没一颗，已经三分钟去了。我跟你讲，我做几朵我探不着。我们家，人家要死，我断电，人家不行，人家要扣钱，又扣钱了、啊。记不记得我今天早上讲过，这个壳可以干嘛？八镇这个菱角壳还不能丢掉，听说还可以拿来换弄房子，换弄房子，换弄房子。大哥啊，我看你们这个壳也蛮多的哦，来外面倒去。不行。可以啊，我看这个桌上那么多东西，要收起来大家才好做事啊，对不对？没关系，不过呢，这个很重要哦。哦，我知道它很重要，要小心一点哦。要小心一点哦。对，那我要修改哦。来修改，一点都不能剩，对不对？对，把它留好，把它留好。啊，在包等你，在包等你们哦。有阿妈来，阿妈你讲，你怎样做这一点，一点不要包的。这很紧呢，毛仔讲我济，哎，未得讲我济哦，先收起来就好，先收起来哦。哥，那你弄。没想到这不起眼的菱角壳还这么值钱啊，嘿嘿嘿，先收集好，听说明天去找区长就可以拿它来换房子啦，哈哈。区长，哎，好，你好，走。哇，大家在开会哦。对。哇，一早要去哪？我们要去淘金。欸，说到这个，我跟你讲哦，我这边已经收集了一袋的菱角壳，我听讲哦，这个很值钱呢。好，对不？所以这样子够吗？这样子哦，我看不太够呢，我带你去拿多一点好不好？哇，这样还不够啊？不够啦。所以我们等一下掏金就一样是要掏菱角壳。你有没有看到我们的车子？要把菱角壳塞满这个、啊？是。哇，那这样很多哎，有这么多可以收？我们一起去。你就试一下去摸它，摸它啊，你去摸摸看，真的要摸它的？可以啦，不用担心。你好，这保险金有帮我保到一点吗？不好意思啊，来跟你换间房子、啊。要换房子可以啊。待完得一定，要把菱角壳塞满这个、啊。是。哇，那这样很多哎，有这么多可以收？我们一起去看看。好，走，大家辛苦了，走。壳，我想问这个多是有多多？一般来讲，留在我们关田的菱角壳啦，大概有500吨左右。500吨啊？对，那一台这种回收车收大概是2到3吨，几百趟，大概接近300个车时。
哇，那很多的量哎，那个丢掉它会自然的腐化吗？它要腐化要3年。所以农民最快的方式是把它一把火把它点下去就好了。啊，那这样也不行。哎，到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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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哇，这么多啊！对，这个还有啦，这个小 case 啦，这个装一装还不到十分之一。来哦，哎呀，来给你修那连杆的坑啊！哦，哎呀哎呀，大哥，这个我们算不少嘛，对不对？来，我来给你倒沙缸。开始搬菱角壳，哦，菱角壳。哎。蛮沉的。哦。把这 NG 啊 ，NG 看。大哥，你一天爱走几撮？刚二号，讨厌。等于讲，规个关田家全部拢爱包括中原。那个地方的量哦，他们是三倍啊。各位阿姨阿妈，你的年假卡有摕出来无？要来给恁收咯。好，我的战斗背心都给他穿好了，对吧？收看。哇，好你好，哎你好，你把恁背扛哦。阿姨，那伊早无这个车，你要哪处理？这扛咩啦？车去我那房大机啊。啊对。要跑跑啊，那个招。像以前早前那个五三城哦。拢总七两八百，换去远啊，一大路边屋企站，等等等等。原来这不易腐烂的菱角壳放久了会滋生蚊虫，用火烧又会污染空气，让关田人真的是伤透脑筋啊。不过谁也想不到现在竟然有180度的大转变，不但人见人爱还能换房子，嘿嘿，我这一整车的壳应该可以换了吧。现在呢，我们准备要把菱壳全部清卸下来。好好好，我都要准备不要拼哦，爱不要拼看看。其实呢，现在经过一个早上的收集啊，大家就可以看到这是满满的一车了。这满满一车，区长刚刚跟我讲，大概是2-3吨的一个重量。那不过呢，这菱壳收集下来之后，它其实还有带有一点点水分，所以要经过这个日晒的过程，把它干燥化。干燥化之后呢，我们才能去进行下一个步骤。所以现在很重要的步骤，这大姐有说一定要把它铺开，你这样给它拉过来，拉过来，对。好，让它过来，这边就有洞了啊。它这边不能太厚，还要拉过来。这边太厚就要拉上去了。薄一点点。对对对。这样比较晒得比较均匀呐。它这个范围要铺多大？就看多少菱角就铺多大。哇，那这样很多哎。对。哇，多少菱角铺多大，这跟铺柏油一样啊。对对对对。哇。你看看，为了帮这个菱角壳做日光浴，社区里面的资深帅哥美女们全体总动员，大家有力出力，就像以前晒稻谷一样，忙着把菱角壳铺平。不过在大太阳底下工作，一下子的汗流浃背了，真的是很辛苦呢。啊，区长，哎，是，我都铺好了，是不是？啊，铺啊，你会当我？会啦，会当啦哦，算有病啦。哎哎哎，啊，恁今摆咧创啊？检测迄个讲看湿度啊，湿度哦，对啊，我这个还要这么高科技，还要看湿度哦。现在我们看到这个是湿湿的嘛？对啊，它有带一点水分啊。那要晒过大概5天，这种天气大概晒5天。五天呐？它5天，5天，它5天。啊，5天哦。啊，那拄了落雨嘞？啊，拄了落雨就无多。拄了落雨就无多，嘛是雨露啊。嘛雨露啊。啊，比如讲晒的时间更加拉长啊。啊，这湿度是安那看？湿度哈，一般来讲，我们会要求他们社区在做这件事情哈，哎，爱底下13度到17度，13度到17度的湿度，因为这个会影响到我们后面要烧的那个品质。对对对对，哎，所以这些都底下弄一弄，还要再拿去烧。对啊，啊那把，啊那还晦气，啊那就叫那个大家既然都要烧，大家烧一烧就好啦，你还要再。我们那个烧跟这个烧不一样啊，给你放火烧不一样啊。啊，哪里不一样？当然是无同款，无我只搞干，搁头只打，吼啊，搁爱卡这些时间，底下就是要烧，无同款物件。所以它跟我们的抽筋是有关系的。可能哦。哎呦。可能哦。好。哎呦。好。终于经过辛苦的曝晒过程，菱角壳好不容易晒干了，接下来就是去找林教授进行下一步了。哎呦，离我的房子好像越来越近啦。林教授，哎，你们好，你们好。
这个都是刚刚区长给我的。哎，来，好，现在呢，来，我们进一步讲话哦。对。现在呢，刚刚区长跟我讲了，这都是符合标准，湿度在13到17之间呐。哎，对。那这个呢，我们要把它变乌金了。对。那乌金的第一步要怎么做啊？那我们就请伟杰先生帮我们把这个菱壳倒进这个桶子，然后等一下我们会用一个奇特的烧法，把它变成炭子。哎，对，这个看起来，这个看起来好像是人家烧纸钱的那种金炉。啊，其实不是啊，不会，它长得比较再科技一点点，金炉可能会再一座了，对不对？我太太都笑我在发展金炉，真的假的？那接下来我们要制成炭，一定要开始有个魔法了嘛，对不对？那魔法是什么？请你施展魔法。我点啊，当然你点啊，我点啊，真的假的？直接扣扳手，扣扳手。等一下啊，哇，点火，对，煽风点火不是太在场哎。这个是要让它空气对流哦，对流。那从哪边点？因为我其实我不知道，我没有这一点，我这边就可以了。一定要从上方点，如果你从下方点，就是整个会烧掉。好像拿烧金柱就是从下方点啊，这个不是要啥烧完，上方点，从上面来看。那来喽，来，好，开始，直接点就好了，直接点就好了。就这样，就这样，往中间点，往中间点。然后每个洞去点，每个洞都要点一下，把它点到它着。点火的初期一定会有烟，大概你点着开始燃烧之后，烟就会越来越少。菱壳有个天生的优点，它不整齐，所以它堆积的时候留下很多的孔隙，所以反而很容易让空气上去比较好，对，这样它的对流就非常的好，所以我们才说这个是经过设计的，真的。第一次人家来看都会想笑了，但是事实上它有很多燃烧原理啊，当时在花很多时间就是在。这个底下打的洞数，跟这个上方进第二进气口的怎么去平衡？哎，对，还有跟烟囱的关系，烟囱的宽度跟长度，都是必须要调整的。还有这个开口的洞数，我们烧的速度也不能太快，也不能太慢，不然出来的碳的那个品质不够好。所以你说是由上往下，对对对，是一种实际上是一种闷烧过程。所以它温度是上面会最高，对对对对，然后底下，所以你可以看，你可以试一下，真的假的？可以啊，你说试一下是摸它，对啊，摸它，全球的声音，哇，恰恰，对啊，恰恰，恰恰，大哥，这是碳，碳啊，能吃啊，可以啊，碳能吃啊，可以，真的假的？真的啦，这个碳是可以吃的，这种碳是可以吃，真的，哇塞。你就试一下，就摸它。对啊，摸它啊，你自己摸摸看，从下面摸上来，你就知道它有没有。不是，真的要摸它的。可以啦，不用担心。可以摸。可以啦，可以。好好好，你可以试。好，再试一下试。哎，真的嘞，你好。这保险金有包保高一点。可以摸。哎，冰的。对，它是慢慢的往下。这边是冰的哎。哦，到这边就有温度了。对，左边的到这边就有温度。对，哦，这边就烫，这边就烫，因为它开始往下。林教授说，可以观察桶子变色的程度来了解里面烧制的情形。经过大概35分钟之后，温度就会高达1000度以上，就是碳化完成的时候了。接着将桶内迅速喷水，将火熄灭，在短时间内快速降温哦。你再往前一点，对。好，哇，哎，真的就变碳了呢。对，给观众朋友拿起来。现在摸 OK 了哦，不会烫了哦。不会，不会呢，真的不会烫。好神奇哦。来，对，给观众朋友看一下，菱角碳，你看它这个角，都还保留在，有没有？这就是扎扎实实的菱壳碳，乌金呐。再跟你讲一个，像我们通常这种高温烧出来的，生物碳的特质，第一个，它颜色一定是很黑，越黑的话就代表其实它里面的一个我们叫做比表面积的性质是越好，越高就对了。对不起，有白话一点点的说，就是说，如果说小弟学问没有那么高，对，如果说它越黑的碳一克的这个碳，大概有300米平方，大概会有一个篮球场那么大的面积啊。
这样子了解意思了吧？好，观众自行 Google， 反正老师讲的一定是正确的，对，这是肯定的。再来就是说，这个地方我们捏起来的时候会听声音，会啪啪啪啪啪，就代表它烧得很完全。会啪啪啪，哎，你对，听听它那种吹车的声音。哇，恰恰。对啦，恰恰，对恰恰。水桶爆碳水，对，爆水桶爆碳水。哎，老师你也蛮幽默的哦。那这个是有碱性，所以你可以看到你的手开始滑滑的了。啊、去角质哎。对啦，你讲得很直接，对不对？但是没有用这么碱再去角质。哦，没有用这么碱再去角质，对，可以用稍微细一点。像我那个手可能。角质比较多，可能搓一搓，搓一搓，对对，没有错啊，搓一搓可以，好很多了。对，但不要拿来搓脸了，那个刮伤不负责的。烧好之后，磷和碳接下来还得经过5天左右的曝晒时间，才算大功告成。他们现在更结合了社区的长者，做成除湿包和除臭包。因为林教授说，根据实验显示，磷和碳的吸湿除臭的效果真的是一级棒啊，未来的潜力真的是无穷。不过区长说，连在烧碳的过程当中，还能产生出非常多的美食哦。哇哇，好可爱哎！这个灶。这个窑很可爱嘞。对对对，我们今天的，对对对，大灶。啊，我们这个大灶哈，你看它底下从那边做碳嘛。对，热从这个倒过来进来，烟囱上去做碳的过程当中，是不是发现很多的热源？对，很多热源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我们就可以把它变成一个我们的窑，用一个灶。哦。所以这一排的热都可以使用。哇，那很方便呢。所以你看，可以煎、煮、炒都可以。哇，这个你看，我看到这个在吱吱叫了。对啊，这个很其实它很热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那我们现在来煮菱角，好不好？好，煮菱角。那我们有一些法宝啊。这不是这个甘蔗吗？对对对。如果很鲜美的话，其实是 OK。OK。啊，对。但是如果你可以放一些甘蔗下去，提点味，提点味道，添加一个香气啊。对对，在地的一些偏方啊。小撇步啦，这个当然是洗过的啦哈。那这个水大概这样就够了，这样就够了，这样就够了。它给吸起来了，吸起来，你就把这个咻咻，我刚刚直接把它拿起来，你的盖拿错，拿盖子在这边呐，走，好，把它盖起来了啊，好。哎呦喂啊！根据我亲手的体验，真的是五告修啦。不过呢，实在真的很用心，连烧菱角壳的热都不浪费。嗯，好香啊！但是区长说，这里还有个代表性的美食哦。我们来做菱角粿。菱角粿，对哦。那是什么？做做看就知道了。好，做做看就知道。做做做做，切切切。来，我带你介绍一下。哇，来。哦这是阮干丁林干妈，哇，国宝，国宝，林干妈你好，你好，哦，这就是成品，是不是？这是做好的，阿伟做的是伫遮，你讲，啊，这嘛林干切切带来南卖。哎，我没有吃过菱角粿，还没有。这个是你们关田特有的，是不是？当然啦，三十几档啊嘞，三十几档哦。所以你是关田第一把菱角粿的交椅，这个30年的菱角粿一定要跟第一把交椅学。阿妈，无你来给我教一下，今麦你在切菱角。切菱角，要来南菱角，来南粿。哦。啊，分量敢有差啊？敢有1.0爱多？唔免啦，免我特地再卖几粒落去吼。卖几粒落去就好。卖几粒落去吼，你若有切片落去吼，过起来才切会好势啦。哦。对哦。菱角放较侪落去，切起来的过较袂遐 Q 啦。哦，是哦。嘿。就还是要平均分配啦。爱平均。嗯。刚见识完这个菱角粿阿嬷，她这么精湛的手艺之后，听说区长。还有更厉害，我们来吃一个那个菱角巴菲好不好？菱角巴菲，哇，琳琅满目。你看哈，从菱角果冻、菱角果冻、猪脚、小笼包、沙拉、菱角面包、米糕，哇，什么都有，都跟菱角都有关系。对对对，这都是我们社区的妈妈自己开始，对不对？对，要感谢这些我们社区的妈妈，你看致敬，是要致敬一下，要致敬一下。社区妈妈真的是相当的厉害。那我可以来蹭个饭吗？可以来，体验一下社区妈妈的手艺啊！来，不用客气。哇，小笼包，小笼包。沙拉也有意思啊，这菱角就直接放在里面。对，这我直接先吃了。这是哪一位社区妈妈？哇，春兰姐，厉害，不客气，就不好意思了啊，没关系。刚刚清爽，因为菱角本来就是个很好的一个
零嘴，本来就很好，觉得身体也是很好的东西。那怎么还会想到哇，菱角面包啊？我们刚才那个乌金窑，对，乌金窑热烤面包，对，用那个窑烤，对对对对对对，真的，对，我们自己养的活菌自己烤，抹个萝卜酱、蜂蜜，很好吃，是这样，也对味，对，上去，对，好吃哦。菱角面包，厉害。香菱角大肠，哇，这个大肠姐做的，对，大肠姐，大肠姐，你是大肠君啊，大肠姐，老神啊，陈大肠君啊，你是呀。关田的婆婆妈妈们实在是太厉害啦，这个琳琅满目的菱角包费吃的大家真是不亦乐乎啊，只能说是菱角超级变变变。接下来就来看我们的代表性美食菱角桂啦。菱角桂就这样完成了，而且这个桂啊，重点就是要 Q。 哇，好吃，好吃啊，赞，清爽，口感绵密，哇，这健康啊，零负担，这是可以拿出来大卖，大卖，谢谢。哎，局长，哇，今天来这个被招待的很开心啊，菱角大餐、菱角buffet我都吃的哇，很过瘾啊。不过哦，我们有个重点啊，听说啊，你们这个菱角壳啊，这个碳也可以拿来换弄红，是真的哦？当然啦，真的，我一开始就没有骗你了。哇，真的是到我来掏金呢。你把这个拿去找那一位发电机的老板，他就会送你一栋房子。哇，好，谢谢啊，那我事不宜迟啊，好不好？那感谢你们今天的招待，这一桶就够了，这一桶就够了。好，就为了我们房子哦，为了我的房子，我要先去找他们了。谢谢。不过说也奇怪，我听过白斩鸡、无骨鸡，但是发电机倒是第一次听啊。难道真的有会发电的鸡吗？总之，我得赶紧加快脚步，先去换一间房子再说啦。这一桶听说就可以换房子，我跟各位讲啊，这一桶如果可以换房子的话，我等下准备一卡车，就跟玩大富翁一样，直接把整个村庄盖起来。薛大哥，来，薛大哥，这个不好意思啊，来跟你换间房子啊。要换房子可以啊。鸡腿，你们看到这肉汁，不可思议啊！那个黑蒜、白蒜的咕咕鸡汤，哇，去寒的，甘甜，香气又足。对，这个鸡胸肉你涮个一分钟，它就会有很弹牙。你要盲吃啊！我喜欢鸡腿肉。待完得定。这个不好意思啊，来跟你换间房子啊，要换房子可以啊。阿伯要先学会怎么养鸡呢？先学会养鸡，没问题。换了房子啊，养鸡这没问题。来，怎么个养法？先把这个菱壳炭，跟这个它的副食品，先把它搅碎之后呢，然后放到这个大桶子里面，去把它拌合。然后这个就是鸡的饲料。你要把它搅拌均匀，不要玉米啦、黄豆的。大哥，这是碳啊，碳啊，能吃啊，可以啊，碳能吃啊，可以，真的假的、啊？真的啦，这个碳是可以吃的，这种碳是可以吃的，真的。哇塞，这个碳真的可以吃的、啊，真的是可以吃的啦。这个中医的里面这是碱性的食物，它可以帮助我们修复肠胃道的东西啊。大月底的时候不用吃土啊，改吃碳啊。哎。所以把它放进这个鸡饲料里面，我第一次看。以前我是看老一辈的人，我是用一个榔头跟那个碳，没有一敲，一直敲，一直敲，一直敲。嘿，现在是因为有这个的好处，比他已经把它1000度的碳化的东西，我把它拿出来搅碎，拌了在这个桶子里面来喂鸡啊。所以说它的肠胃道好，就不用吃一些比较让它肚子痛的泻药，就是。一般好的东西，不好的化学药物。我们就用天然的方式来养。天然的雄厚啊！原来薛大哥给鸡吃的除了菱壳炭之外，还会根据季节的不同加入各种天然的食材，像是玉米、酒糟、牧草等等，用心补充各种营养哦。闻到味道跑过来了，真的，你们可以让个路吗？冷静点。哎，等一下，你不要被吓到了。鸡满为患呢。鸡山鸡海，好多哦，都靠过来，还跟着我走哎，哇塞，好壮观啊！好，师傅，快来啊！
快一点。他们好像没有等我的意思，直接冲上来，他们完全没有在管我到底要不要给他们吃哎。好，我绕过去是吧？哎，你们哎，好重啊！借过，快把它分散。我要到拿这个是不是？来，我然后先把它旁边去，先把它拿到旁边去。不要一直换，要不然他们会太激动。太激动。你呢？大哥，他们每天这样子，都这么激动吗？对啊。好，借过。这么他们平常是没吃饭是不是？怎么这么嗨啊？每天呢，他每天都这样。好，那边有饭吃，那边有饭吃，过去。这边有饭吃。他们多饿啊！到底多饿？他们真是疯狂哎！刚一阵兵荒马乱之际啊，我已经满身是汗了。大哥，你到底是下了什么样的魔咒？他们看到你这个饲料生意推过来，可以如此的兴奋。他们喜欢香味啊，味道重。哎，他们就，你看哦，这车香罐，他们先吃这个。因为我发现大哥喜欢在饲料里面都是添加那个气味比较重，对，引诱他们来过来吃。他比较喜欢那个香味。对。吃不到苦，吃不到辣，对，它只吃得到香味而已。我觉得很神奇一件事情是啊，通常养殖场里面味道都非常的重，你这边几乎是没味道，就是用它去除那个味道这样。最主要是要让它肠胃道好嘛。嗯，它我们基本上也是要让它肠胃道好。嗯。薛大哥说，少量的添加磷壳碳还可以减少鸡屎味，这是他经过两年来不断的实验之后发现的，效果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好啊！他也一步一步的研究出在不同的阶段有不同的喂法哦。这个是小鸡要喝的磷壳碳水，然后磷壳碳水啊，哎，那个高压水柱啊，就是让它有小分子的水去包覆那个粉，让它比较喝得到，也比较不会沉淀。他们应该也不用天天喝吧？不用天天喝，对吧？哎，一周来个一次这样。小鸡们，我来了。所以这个现在就挑一个地方让它喝水就好了。这边也喝，然后这边我也换一个。好可爱。这大哥，我有听人家说啊，你这边还有一个重点。你还要养发电机啊？是啊。什么叫做发电机？我想一下，发电机人家是用爱发电，你用鸡发电啊？哎，因为它在一个很非常充满能量的地方在养殖啊。充满能量的地方怎么说？在这里啊。哎呦，你说天花板啊？这边全部都是会发电的板啊。这边全部都是？是啊。太阳能板啊？对，会赚钱的玻璃啊。哇！你这个上面这整排都是啊？对啊，它可以帮助农民增加一些被动收入。有时候菜市场的价格不好啊，可以弥补他的生活费啊，对不对？烤鸡钢板大概30年它会烂掉，对，会生锈烂掉要重新换嘛。嗯，那你用玻璃的概念，它玻璃不会烂啊，而且还可以发电啊。对，是难怪叫发电机啊，果然人家用爱发电，你用鸡发电。经过薛大哥亲自的研发设计，利用太阳能板当屋顶，一方面发电卖电，一方面让阳光透进室内。除了养鸡，还可以种植蔬菜水果，创造多元的应用和收益。因为他说要做就要做不一样的，而且还不止这样，走到屋顶一探究竟去。哇，这人啊，这就是满满的太阳能面板哎，大家脏了吧？对，有一点的，它就一个月本来可以赚10万，那你脏的话，有可能变为8万或者7万，那你把它打开的话，你就可以滑水道，秒大便先把它软化，那你就不用用药水，人家再用那个刷子刷一刷就好了。可是实在话，很多人都知道太阳能面板是经不起重压或者是重踩。我这边的骨料是可以踩的，这边是胶合玻璃，胶合玻璃就算碎掉它是粘在一起。哦，就这样上去了。对，然后你再用这个刷子稍微刷洗一下就可以。啊，有点像打蜡的概念。够坚固。哇，第一次洗屋顶，然后下面都是鸡。哎，哇，大哥，
太厉害了，怎么会想得到用太阳能板再做一个机场？我觉得厉害。不过我实话实说啦，对不对？我今天林科探也帮你带了，鸡也帮你喂了，啊，然后屋顶也帮你扫了，那个房子的部分。我今天林科探也帮你带了，鸡也帮你喂了，啊，然后屋顶也帮你扫了，那个房子的部分，房子的部分，当初林科探局长是跟我用一屋一屋来换的嘞，他说他没有经费盖一个屋架，那我就用一屋一屋的方式，我帮他盖一个屋架，他林科探给我这样子。啊，我懂了啦。搞了半天是这样子的说法，哎呀，又被局长拐了一下。没有啦，所以刚刚大哥意思就是说啦，因为林科探本来就是对我们的鸡也是一个很好的帮助嘛，对不对？对。同时呢，就通过一屋一屋的方式，然后也帮他盖了一个这样类似太阳能板屋的屋架，是不是？是啊。哇，那不过话说，我今天忙了一天啦，我也带了一包林科探来，也帮你做那么多事，我可不可以一屋一屋一下？可以啊，搬来关田，搬来关田，搬来关田，用这样的设备来做一道太阳能屋给你。原来薛大哥本来是从事营造业，在因缘机会之下接手了岳父养鸡的行业之后，结合本身太阳能的专业，彻底改造传统的鸡舍。接下来薛大哥说要招待我，好好享受一顿发电机大餐啦。这个很丰富，非常丰富。我不得不说啊，大家可以看看我衣服啊，是湿了又干，干了又湿啊。这以物易物的过程啊，不容易。我以体力来换一个好吃的晚餐，可以了啊，徐大哥，没问题。介绍一下，这是刚刚你捡的鸡蛋，鸡蛋。这边是我们的鸡精，鸡精啊。我们先由浅入深，我们先从水煮蛋开始。其实不得不说，他们的蛋真的很美，这剖面啊，晶莹剔透 ，Q 弹滑嫩。真香，然后配这个鸡精，这是鸡精对不对？对，有什么味道吗？鸡精怕，腥味，油耗味太重，腥味太重，这个完全不会。对，而且你知道鸡精最害怕就是那个油腻感，它没有哎，哇，怎么做的好厉害？只要它健康快乐的长大就可以了，就有这样味道。我们先喝一口汤来暖暖胃，那个黑蒜、白蒜的咕咕鸡汤，哇，去寒的。你看这鸡汤的差色，里面的鹅肝酸的话，它味道会很鲜甜。你也可以把那个黑蒜捞起来，哦，很香，很清香，哦，甘甜，香气又足。对，就是那个蒜味跟菇味跟那个鸡汤味要融合在一起，很 match， 很多。对，就是很平衡，你有觉得喝下去很顺口，很舒服。那我眼前我看到这一盘啊，应该是厉害的。一般的鸡胸肉都会觉得干涩不好吃，对不对？最害怕这件事情，最害怕的一件事就是鸡肉柴。这个鸡胸肉你涮个一分钟，它就会有很弹牙。你看薛大哥这么有自信，来了，有肉的先来。如果你今天你要我盲吃啊，我会觉得它是鸡腿肉，很嫩，很甜，哇，好好吃哦，鸡腿。就是你了，就是你了！有没有看到这肉汁？还有盘子，不可思议啊！不好意思啦，我先享用啦。哦，这个太厉害了！如果刚刚我把这个鸡胸肉当成鸡腿肉来比喻的话，你这个鸡腿肉应该是菲力牛排，太厉害！发电机果然名不虚传，不管怎么料理都吃得我满口鲜甜，回味无穷。不过让我回味的不只是美食而已，还有关田人那份颠覆传统、不断创新的勇气，用新的角度去看待事物，想办法善用身边的资源，那种不怕失败、勇于创新求变的精神，我想这就是台湾第一店。